看美国的这个问题啊，不管从哪一个角度来讲，啊，都是非常有价值的。不过我们现在回到了您的身边啊，很近看深圳啊，台出40周年，那么习近平总书记啊，在北京这个南下，我看这样的新闻比较少啊，这个抱歉，我估计您是应该看的比较多，是吧？因为现在听说香港的电视台基本上都是红色电视台了，应该对这个习近平先生的这一次南巡呢，这个报道的这个场景比较多。您印象最多的是哪个？我只看了一个，好像他咳嗽啊，这个比较严重啊，是不是跟川普总统一样的，也是有什么样身体不大舒服啊？而且听说急忙忙赶回去了。其实我对这个新闻今天已经兴趣不大啊，但是您既然看这个题目，我就看一些视频，是不是啊？对什么纪念40周年，我对这个新闻的关注就等于深圳里头一个洗脚店里头的一个洗脚的这个小妹一样啊，从湖南来的，山东来的，一问三不知，我不会去关注的。为什么呢？有什么值得关注呢？你认为应该值得关注吗？40周年改革还老调重弹，还说什么改革开放要是什么，但是又是什么以内循环为主外循环为副的这个什么，对于这些空泛抽象的语言，说句老实话我们的人生很短，光阴很宝贵。我觉得应该把时间花在一些更有建设性的事情，比方讲看看书读唐诗300首重温一下《红楼梦》更好，是不是那比方讲，什么叫以内循环为主再加上外循环的改革开放呢？这个我不懂是不是？这个话说了等于没说。为什么？因为我们一直几十年都说中国的经济增长是3驾马车，哪3驾？就是内需，第二就是基建，第三就是出口。那么内需跟基建不就是内循环吗？出口不就是这个中国货跟国际体系继续贸易吗？是不是这3驾马车拉动中国经济 GDP 增长，不就是内循环加外循环吗？是不是？所以你现在忽然又冒出了一个什么以内循环为主，然后外循环为辅，但是又要自力更生，又要吸引外资，这个完全是我们香港人听来是自相矛盾的就是既要抓好阶级斗争，但是同时也要抓生产。毛泽东的时代，以阶级斗争为纲的时候，就是叫你不要搞生产，你搞生产就是以经济建设为纲。那个时候就邓小平说的邓小平说一手要抓阶级斗争，一手要抓经济建设，马上就被毛泽东骂个狗血淋头这个当中没有50对50的，只有阶级斗争为纲。中国人50年他那个时间，然后他这个讨论，然后这个思考就在这种词汇的迷宫里头团团转，是不是？对不对？所以我们在外面搞不懂，我想很多人都失去了在深入研究的兴趣，因为打开报纸全是移民广告这个林郑月娥就说这个我们香港这个立了国安法以后，局面更稳定，这个环境更和谐更能执行好一国两制。但是你看很多报纸，不只是苹果，还有这个清政府的明报跟信报，打开全是加拿大买房子，什么英国投资移民，澳大利亚，这就是最说明情况，是不是对不对？所以呢，这个什么改革开放40周年，对我来说我没兴趣，对不起，我也没有认识，到了今天也没什么好说，是不是甚至习近平先生咳嗽你也没注意到
可是我们没看到啊，因为把这镜头挪开了，就是耳朵听见这个几声咳嗽，我都不知道是真是假，是不是摄影师在咳嗽呢？啊，是不是这个一小撮反共反华势力啊，在这里啊浑水摸鱼呢？啊，然后就大造文章啦，说我们敬爱的习主席健康出问题呢，这个不好说，我没看见，因为咳嗽的镜头没有播出来，等于你们在美国打开主流媒体，看不到拜登的儿子收乌克兰的钱、收中国的钱一样，两眼一摸黑。即使是咳嗽了又怎么样呢？是不是？啊，毕竟就60多岁的人了，咳嗽就咳嗽啊。对，我们平常也咳嗽啊。啊，我常常就咳嗽啊。啊，那习老爷子咳嗽了2下子有什么问题？不就是你们这些人想大造文章哦？好啊，川普中了，你也有今天了，是不是？是不是这个意思？对不对？啊，像你好了，看你笑的乐的，对不对？您又开始反讽我了啊 ！OK， 没有嘲笑我，网上马上就开始了啊！总之我没看得到，我没看得到任何人咳嗽，听到了2声咳嗽，我怀疑是那个中央台摄影师在咳嗽，因为他镜头挪开了，是不是？对，我们怎么会没有想到这一点呢？所以难怪陶杰先生是香港第一才子，就是能够看到、听到我们看不到的东西，听到我们听不到的东西。对呀，哎，对呀，拜登的儿子那2个电邮我们看到了，是不是？我们看到了，《纽约邮报》就登出来了，啊，但是《华盛顿邮报》硬看不到，推特就看不到，脸书就看不到，是不是？说没有这个事儿。我们今天啊来做2个就是陈述假设性的这个话题，就是因为现在大选呢，美国的政治的复杂性、多层